除非你是先天的这个管腔有问题，不管是出在鼻子啊、出在咽喉的这些有问题，不然的话呢，它的大致上呢，它其实跟我们的肝、肾、脾、肺、肾都有关系，尤其是在我们的什么脾气哈、脾胃的这个力量。够不够？最简单的一个方法，当然就是生活作息正常一点。那尤其工作忙的，那在这个部分，他可能就会偏向在晚上吃口味这种宵夜。但是等一下吃一吃就要去睡觉了，所以这个部分的痰跟湿就会在身上一直在停留。可是还是会吃啊，隔天你就要稍微运动一下，哎呀流点汗啊，或者有时候没办法被动运动啊，对。那被动运动，比如说我们可能会给它针灸啦，肥的地方针一针呐，所以我们就要给它什么？再做一点运动之外，可能食物上面的调整也很重要，不要老是给他吃的什么太重口味，他可能会吃一些什么麻辣啦、锅物啦，那甚至于烧烤啦这些，那这些吃进来以后，就会造成我们身体里面容易这个产生痰湿的体质。